卖冰激凌喽，卖雪糕喽，这里有好吃好看好玩的冰激凌，有没有小朋友来买？那没有冰激凌，我这里有冰激凌呀。哦，你想吃吗？想吃。有做好的也可以现做，你想吃什么呀？想吃火龙果。火龙果味的小冰棒。哦，一个哈密瓜的冰激凌。好的，我现在马上给你做。好的。拿出我冰激凌的勺子，打开我的冰柜，挖上一勺哈密瓜味的冰激凌，放在我们的杯子里，再给它来点小装饰，我要把它做得漂亮一点。你的哈密瓜味的做好了。嗯，那要做个甜筒的冰激凌。好的，我现在来给你做甜筒。我先来取一个甜筒杯，放到正确的位置。好看又好吃的甜筒也做好了，你的冰激凌雪糕也做好了。啊，你还需要什么吗？做好香蕉味的雪糕，我还需要。好的，葡萄味和香蕉味的雪糕也做好了，两个口味的冰棒给你做好了。哇，太好吃啊！拜拜，下次还会来哟。好的，欢迎下次光临。